今天要跟大家介绍的是零件的进阶篇。那在学习进阶篇之前呢，先询问各位，那你学过入门篇了吗？如果你还没有学过的话，从旁边这里有一个连结，你点那边去看一下入门篇。那这样子呢，会比较适合再来看进阶篇的。好，那为什么我会介绍进阶篇呢？主要是因为我们有时候在做设计的时候，可能有一些外形是入门篇做不出来的，你可能想不出来该怎么样把它用指令做出来。那这里呢，我们就运用到进阶篇的一些比较进阶的指令，它可以辅助你把你的构想给它做出来。那要怎么做呢？这边呢，我先给大家看几个照片，图片。那你去思考一下，你会怎么样去把它建立出来呢？好，那我们就看下去咯。首先呢，要介绍的是新增基准面。那为什么需要这么做呢？通常我们只有前视、上视以及右视这三个基准面，或者是我们做完特征的平面的基准面，可能还是不够用，因为有时候会在三维的空间要去做草图，再做后续的动作。那这里呢，就给大家一个参考。像这个篮球，它就是要这样做出来的。那我们如果有新增的基准面呢，来做这个外形的话，会比较容易一点。以及后面可能会有叠层拉伸，它一样需要去新增基准面这个动作。所以我一开始先来介绍。那怎么做呢？我们从特征的上方列有一个参考几何，里面有一个基准面，直接把它点选进去。那这里呢，比较单纯一点的呢，它就是要你选择一个面。你直接点选一个面，假设是这样子，那你可以做平移的动作。那这边呢，你也可以去选择一些其他的限制。那这边就留给各位去尝试。那我就介绍一个比较基本的一个方式。像假设我要平移50好了，那直接按打勾呢，它就会多了一个基准面出来。那这时候你就可以在这个基准面做草图的动作，这样是没有问题的。那再来呢，我来介绍一下选择线与点。那这里呢，通常是扫出的时候比较会用到。那我示范给大家看，这里刚好有直线，我选这个好了。你先点选这条线，再选这个点，那它就会垂直于这条线的一个平面。你按打勾，这边都是垂直嘛。那这样子呢，我们在做扫出的时候，也蛮常用到的。后面会来介绍扫出的用途。那这边呢，先让大家了解一下基准面的建立。我再来介绍第三种是复合面的运用。像这里我先做好参考了。假设我们需要把这个地方呢削掉一个角，但是它不是单斜面，它是复斜面。那我们如果没有学过这个指令的话，可能会比较难做出来。那我就直接示范给大家看，直接点选3个点，点完之后呢，它就是会以这3个点形成一个面。那我们只要在这个面上呢，你直接做一个草图，把它除掉之后，它就会形成一个复斜面的角了。那这样子呢，剩下的比较细节的地方就留给各位去尝试，去试试看。再来呢，我来介绍薄壳以及圆顶。那这里呢，为什么要介绍这个呢？有时候我们在做一些外形的时候，可能需要它比较多元一点，用这个指令呢会比较方便一点。那我先来介绍薄壳。我从上方列这边会看到一个薄壳的指令，你点选下去之后呢，它会要你选择说你薄壳的厚度。这个意思就是你的零件，假设它是只有薄薄的一层，那你的厚度是要多少呢？那我这边先设定一下，假设是2。这里呢，它会要你选择有没有开放的地方。我选取给大家看，预览给大家看，大家就会清楚了。这里可能是开放的。我假设我选这2个面，这3个面好了。这样子呢，你直接按打勾，看起来会比较清楚。它就是这样子
直接帮你做驳壳的。那如果我们没有在用这个指令的话，一般我们会用除掉的动作去做它嘛。那这样子是不是用驳壳的指令呢？相对的它的灵活度比较高甚至你不用画草图那也会快速许多。假设我要做这样的驳壳这样子是蛮方便可以做出来的。那这边你也可以再去做倒角等等的动作。那再来呢，我要介绍圆顶就一样从上方列这边可以看到。假设大家如果没有看到这些指令的话呢，你可以从工具的制定制定里面呢有一个指令你从这边去找一下，你找特征，特征里面呢你去看你滑鼠移过去呢，它都有一些指令的名称。那如果没有的话，你就这样子点滑鼠的左键把它拉上去放上去，那这样子你这边就会有指令了有时候你如果没有的话，你可以用这种方式来新增它。好，那圆顶的话呢，我就直接点选它点完之后它要你选择一个平面。那这边呢它会要你选择你的圆顶的高度要多少一般不要设定的太高，它可能会做不太出来。那我们就依照我们的零件的尺寸大小呢来去设定的圆顶像这里呢我假设是这样子，我是5 10这样子看起来比较顺一点。那直接按打勾呢，它就会预览出来。好，那这里呢它还有另外一个我直接做另一边给大家看一样是点选这里，我用这边让大家看，它这里有椭圆形的圆顶这边大家也可以去试试看看起来会比较不太一样一点这边就留给各位去尝试一下感觉一下它两者的差异在哪里那这边呢如果是以椭圆形的话，它旁边这边呢会比较圆弧一点。那刚刚如果选择是圆的话，它这边会比较尖一点，然后这边可能会有不同的用途你可能会运用在物件上面你可以去试试看。那再来呢，我来试一下让大家看一下圆顶的另外一个用途其实像这样的外形呢，它也是可以用圆顶去做的我点选给大家看一下。好，这样子呢这边呢我把连续圆顶给它取消掉看起来呢会比较顺一点。那我直接打勾给大家看这样子是不是也蛮不错的像这样的外形呢用圆顶做也是蛮方便的。那这边呢就让大家去尝试了。再来呢我要介绍的是扫出指令。那扫出指令会用在什么样的物件上呢？我让大家看一下先前的作品血影狂刀以及珍珠奶茶这两个作品呢都会运用到扫出这个指令的。那是怎么做的呢？扫出呢它有它的规则最主要的是你要有路径以及你的轮廓。那你的轮廓呢必须要是垂直于路径的那怎么做？我直接示范给大家看首先呢你要先有你的路径假设我已经把它画好了。那垂直于路径的轮廓呢就是这个面它才会垂直于你的路径。那我就直接画草图。我假设是画一个圆，我就示范血影狂刀的铁环是怎么做出来的。那这里呢有一个重点，你必须要先选择你的轮廓，然后再你按 Ctrl 把你的路径也选取起来你看这边的限制条件有一个贯穿你必须要去选择这个贯穿的动作。这样子呢你后续在做指令的时候它才不会出现错误，它才会知道说你这个轮廓是沿着这条路径要来做扫出的动作的。那因为时间上的关系呢，我就不标尺寸直接做示范。好，那结束导入之后呢你就点选扫出填料这个指令。第一个它会要你选择轮廓，那轮廓我们刚刚已经选取起来的就是这一个。再来要你选择的是路径大致上基本的使用是这样子。那后面呢它会有一些其他的设定，那这边细节呢还是给各位去做尝试。那这边呢我就以最基本的来介绍怎么去建立出来你直接按打勾它就会扫出一个外形，这就是我们要的。那再来呢我来介绍一下其他的你有时候可能会有像这样子的草图，它不是垂直于像基准面这样子的，
那这里呢，你必须要去自行建立基准面。那刚刚我们都有学习过基准面嘛？那前面的话，我就是告诉各位是先选取线，再选点。那这样子呢，它的基准面就会垂直于这条线等于是我们的路径。那做出来之后呢，它已经垂直于我们的路径了。大家看一下。那这样子，你直接去做草图，一样可以做出来的。也不一定要是圆的，我这边画方的好了，让大家可以理解一下。只要是封闭的几何图形，几何形状都是没有问题的。那一样，我把它选取起来，一样做贯穿的动作这边要特别留意一下。那一样时间上的关系，我就不给它尺寸。一样是选择你的轮廓以及路径。点选完之后按打勾，它一样会做出来。像这样子，就可以做出来了。再来呢，我先示范一下第三种。像这样子的，它不是直线的像这种的也是可以做出来。那做法一样跟这个直线是一样。我一样是选取这条曲线跟点。它一样按打勾之后，基准面呢一样是垂直于这个路径的。那我一样在上面做草图。做完之后一样两个选取起来，按 Ctrl 选取起来之后，做贯穿的动作，直接做扫出的指令。一样轮廓以及路径选完之后按打勾。一样是可以做出来像这样子呢，你的零件就可以更多元了。有时候可以做出一些更漂亮的外形。那这样子呢，在运用在 3D 列印的话，就会更出色。再来呢，我要介绍的是叠层拉伸这个指令。那这个指令会用到什么样的物件上面呢？我让大家看一下先前的作品手持式砂轮机以及西瓜这两个作品呢，我会运用到叠层拉伸这个指令。大家想一下，如果是你的话，你会怎么样把这样的外形做出来呢？那我们先思考一下。那这边呢，我会教大家使用叠层拉伸，那就直接做示范了。首先我在上基准面画一个这样的外形。那平移于这个基准面呢一个距离，做一个基准面，因为要画另外一个外形。叠层拉伸的意思呢，就是你可以画两个它的断面是不一样的轮廓，然后让这两个轮廓呢连接在一起，形成一个外形的。假设我这个面呢是做圆形的，那要怎么做呢？我们直接点选叠层拉伸，它会要你选择轮廓，那我们就把这两个轮廓选举起来。那它会直接预览出来，你直接按打勾，它就做出这样的外形了。那当然，你不只是说只有两个，你也可以做有三个。我示范给大家看，三个轮廓也是没有问题的。那我再偏移一个，假设是这样子好了。那我就参考这一个。好，假设是这样子的话，我选三个轮廓能做吗？我们看一下到底能不能呢？其实理论上是可以的。好，它一样可以做出来。那这时候呢，我们可能会发现说，这里它的外形好像有点奇怪嘛。那这个地方呢，就是它有时候呢，我点开给大家看一下。这边它会要你有一个导引曲线，可以导引它说你的外形大约是要怎么样子的。那这里呢，我会推荐大家先使用3D 草图，用一个简略的导引曲线出来。怎么做呢？我们从草图的这里把它打开，有一个 3D 草图。那这里呢，你可以直接画直线，这样子把它画出来。那3D 草图呢，它是在三维的空间去画你的草图的，所以呢，可能没有像平面那么容易的去把它做出来。这边就让大家先尝试一下用这种方式。假设我是这样子做，那我一样再回到叠层拉伸的指令，
把这3个轮廓给它选举起来。那这一次呢，我就让导引曲线选择我这个 3D 草图。那这样子呢，它看起来这边我是大概做一下而已这边可能还要再顺一点。我先大约示范给大家看这样的方式。那这样子做起来呢，它就会稍微的比较顺一点当然这边可能要做4条的导引曲线它可能外形会比较好看一点。那这边呢，就让细节让大家去尝试了。好，那这边我再来跟大家说一下。那假设我先把这里删掉。假设我的断面是一个点，能做吗？各位思考一下，它能做吗？让大家想个几秒我先把草图做出来。到底一个点它能不能做呢？好，我跟大家说一下，它是可以做的。直接点选它。你点选这个跟这个点一样是可以做出来的像西瓜就是这样子做出来的。当然后续还有一些其他的指令大致上是这样做出来的。那这边呢，就让大家去尝试试试看，感觉一下这个叠层拉伸的用法。接下来我要介绍的是不规则曲线以及草图图源。那这2个指令呢，会运用在什么样的物件上面？我让大家看一下像 NBA 的队徽以及 NBA 的篮球，这2个呢都是运用这2个指令来把它做出来的。大致上都是这样的。那怎么做呢？我让大家看一下。你先选一个基准面，然后进入草图，你会发现这里有一个不规则曲线。相信有看过入门篇都会知道说先前我是直接跳过这个的。那这里呢，因为比较不适合入门篇的人使用，那这边呢那我就来介绍一下它要怎么做呢？你直接点选你会发现说它是以点的方式这样子，然后把这里连起来变成一条曲线。你怎么样点呢？它就会怎样连接在一起。可是如果一旦你断开之后，你再把它连在一起的时候，它就会没有那么连续性了。那所以呢，你就要看你的物件你有时候它的连续性呢，是你要尖点的话，你就要把它分开如果你要有连续性的话呢这个就要一气呵成，这样子呢，它会比较滑顺一点。当然它还有一些细节比如说你把它显示曲率有时候你可能要手动去拉它有的人可能会习惯这样去看曲率，那就看个人我本身是没有这个习惯的，我通常是把它关闭的我都是直接看外形用感觉的。那这边呢一般点选完之后，你可能会去拉它的尺寸那这里呢就没有标注尺寸了可能你会做一些参考的，像是我示范一下好了。你可能会画一个外框，然后是几何建构线，可能有一个参考的大小。那你在这个参考大小里面呢你去做一个这样的外形你可能去拉它拉出你想要的曲线出来，然后再去做长出的动作或是除掉的动作那这样子后续呢我就能做出我们可能用其他的指令是做不出来的外形。再来呢，我要介绍的是草图图片。那它要进入草图的时候才能看到这个指令，那我就直接进来。进来之后呢从草图指令上面呢，你可以找到一个草图图片。那各位如果没有使用过草图图片的时候，可能会找不到这个指令在哪里。那有2种方式。第一种呢，从工具打开里面呢，有一个草图工具，草图工具里面在底下的地方就有一个草图图片，这里可以选到它，或者是你按工具的自定，自定里面呢指令你把它打开之后，有一个草图，草图里面呢这里就会有一个草图图片，你把它拉进去就可以新增到你的那个特征列上面了。那这里呢，你点选之后，你就可以去选取说你要贴上什么样的图片来当做你的参考范本，然后再做后续的动作。那这边呢
好，我刚刚已经先做好了，好，直接让大家看。那你贴进来之后呢，你的草图呢，你是可以去改变它的大小，好，那你也可以改变它的角度。我大概示范给大家看一下，好，像这样子，好，你要去旋转90度也没有问题的。那预设呢是这样，那你也可以去改变它的大小。假设你要多大，都可以去放大与缩小。那这样贴完之后呢，那前面有学过不规则曲线嘛，那你就可以在这个边线上去做描绘的动作。可能把你的外形这样子把它描出来。那这边呢，我就只是先示范一下，那这边就留给各位去尝试。那你可能一开始呢，可能点选的不太好，那没关系，可以后续再来做更改，把它调整到比较适当的位置。那这边呢，我让大家去尝试一下。那我这边就会直接跳过这个地方。好，这里呢，我让大家看一下我的草图呢，已经用不规则曲线呢把它描绘完毕了。那要确定它是一个封闭的。那有时候你可能会遇到说它没有封闭的话，你从草图工具，这里有一个为特征解拿草图，你按下去，它会告诉你哪里有问题。好，那这样子呢，你再去修改它。那做完之后呢，我直接让它做伸长填料的动作，做出这样的外形。那这样子呢，它所做出来的相似度比例呢，都是非常高的因为我们是直接拿图片去参考它做出来的。那这里呢，进阶篇呢，就告一段落了。那这里呢，还是要呼吁各位呢，这样的指令呢，一定要去做多做练习，这样子你才会清楚该怎么去使用跟活用它。那这里呢，那这个草图图源呢，以及不规则曲线呢，我非常推荐，因为 CP 值是非常高的。它可以活用在很多东西上面。有时候你会要自己做一些特别一点的 logo， 或者是说你要做卡通图案的图片，都蛮方便的。那这里呢，在使用上，你如果不太会使用的，或是有相关问题的话，欢迎到底下留言询问。那这里呢，今天就在这里告一段落咯。那我们就期待下一次的教学吧，拜拜。